开了9万公里，发动机就拆下来了，并且呢还是一辆276发动机，双涡轮增压 3.0T， 最大功率272匹，它的油耗以及性能都非常的优秀。这台车到店主要是检查 ABS 灯亮，经过检测呢，发现是2后轮速传感器的问题。换完轮速传感器，我们在试车的过程中发现这台车辆的抖动很明显，并且这个抖动呢不像是发动机脚垫弹出来的。然后我们进行电脑的检查，发动机的平稳性不是很好，5缸有失火的现象。客户说这个故障一直都存在，没有处理，刚好把这个问题一起解决掉。首先火花塞全部拆掉了，5缸火花塞明显烧得比较黑，感觉像是喷油嘴有问题。通过内窥镜检查，缸内并没有异常的磨损，缸壁非常的光滑，只是呢活塞顶部有的发红，有的发黑。最后对各个缸进行了气缸压力测试，5缸的缸压明显偏低，气缸的密封性也有问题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发动机拆下来了。拆下发动机左侧缸盖之后，后轮轴非常的漂亮，没有任何问题。整个缸盖拿下来了，在检查气门的密封性的时候，发现5缸排气门存在明显的漏气现象。然后我们就把这个漏气的气门拆下来，这缸的气门已经出现了大量的裂纹，像这种情况肯定会存在漏气现象，并且呢，气门在摇晃的时候，气门导管的晃量非常的大。像这种情况，如果你去4S店维修的话，需要更换缸盖总成，至少需要3万。我们维修这种故障，一般呢是更换损坏的气门，对气门导管进行修复，更换一下气门油封，这个问题就可以解决。这种故障呢，我们维修的已经特别多了，修完之后稳定性非常的好，维修下来费用只需要缸盖总成的1/3，享受2年不限公里数的质保。可能有很多朋友就会疑问，276如此的稳定，这个故障产生的原因是什么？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活塞顶部发红，就说明这台车之前的燃烧并不好，有可能加了劣质的汽油，导致喷油嘴损坏。由于5缸的喷油嘴损坏比较严重，缸内燃烧不充分，剩余的汽油会导致缸内的温度急剧升高，劣质的燃油呢会导致发动机出现爆震。由于温度过高，会导致我们的气门烧蚀产生漏气，这2点对发动机的损坏是极大的。再好的发动机，如果我们保养不当或者加的燃油品质不好，同样可能会产生一些故障，并且呢，这个故障的出现很可能会让车主踩坑，有可能换了喷油嘴，故障不解决，气门又坏，是一个连环故障。